一旦咳嗽或一旦有什么症状，大家想说，哎，你是不是得了什么？怎么样去区分呢？其实一定要把这个分清楚哈。我们先讲普通的感冒，普通感冒就一般来说，它看得到有发烧，但是比较少。另外呢，就是他常常见到的就是咳嗽，这是普通感冒。另外呢，还有就是流行性感冒。流行性感冒呢，就最常见到的就是发烧，再加上就是咳嗽。可是呢，你知道武汉肺炎最重要的，再加上一个呼吸困难，也就跟流行性感冒它最大的不同就是在这一个地方。容易发生呼吸困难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个病毒啊非常特殊，它进入了这个下呼吸道，然后呢，在下呼吸道这个地方产生了阻塞啦，就是痰啦等等的阻塞了，以至于它就呼吸困难了。那这个呼吸困难会不会跟那种过敏型的这种感冒会混淆？不完全一样哈。过敏的话呢，可能有的时候有气喘之类的东西，所以引起的这种呼吸。OK， 所以最重要症状就是呼吸困难。对，但我们讲到感冒，有人就说，哎，它是清鼻涕，有些人是咳嗽，说浓鼻涕，这还是有不同类型。对，那个就是所谓的风热型跟风寒型的感冒了，因为在这个春季的刚开始的时候的寒，或者是春季将要结束之前的那个热，就是有风寒型的跟风热型的这种感冒。那古人呢就叫做什么风温型啦，或者暑温啦，或者什么各种温病的这种东西。除了这以外呢，就是在春季比较早一点的，就是寒了，所谓的伤寒啦，或者是什么之类的病情。所以现在这个时节就是冬天刚结束，比较容易得到风寒型的。是的，比较接近夏天就是风热型，风热型的就比较多了。那么风寒型跟风热型呢，最主要的就是寒跟热的关系。那么寒的话呢，就会有流清鼻涕啦，或者是轻微的有点咳嗽，或者是骨头关节酸痛啊等等，这些就是寒的状况。那热的话呢，它就是喉咙痛啦、发烧啊等等这一类的状况，大概就是讲这个意思。对，但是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治疗上应该是两个，是刚好是截然不同的。寒的有寒的治法，热有热的治法。那么假如说是风寒型的，那你要用温热的方式去治疗，包括了针灸啦，或者是按摩啦，或者吃药啦等等，都是用热的方式去帮助它把这个寒气给去掉。例如说这个葱啊，我们葱一般来说就是用葱白，那么葱白呢，我们一般来说连这个须也很好啊，是哦，对，连须呢它可以有其他的作用哈，整个的它就是一个温热的药物。那你当然你也说食物也可以啊，那它呢，假如说加上豆豉的话，就叫做葱豉汤，放到这个粥里头就叫葱豉粥。那就煮成汤也好，煮成粥也好，它就是帮助你让你的身体变热了，然后发出一点汗来，就把那个病菌病毒就给排除出去或者杀死了，因为你的身体热了就可以杀死它。也就是说，等于用药方子使你的身体产生一点热能，去把那个病菌病毒给杀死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冲个热水澡有用吗？当然啊，冲个热水澡就是让你发出汗来。当然了，你除了葱以外，还有就是姜。古时候的方子也有姜豉汤，就是姜跟这个豆豉，葱豉也好，姜豉也好，它就是治疗这种风寒型的感冒的最开始的时候啊。甚至于你看，还有就是用红糖跟姜，那这个红糖跟姜呢煮在一起，这样子来喝也是一样。那个糖就是供给这个能量，那这个热能再加上姜本身也有热能，所以呢让这个身体发热，热了的时候就可以把这个寒给去除了。现在呢，这个姜啊，你假如说直接用红糖来煮的话，要煮很久的所以现在人啊真的很聪明，他就把姜跟糖呢就已经做好了的，变成这个红糖姜块。那这个呢，你直接在市面上买来了以后，你直接就是泡个热水或煮一煮都行。那么它就是有发散风寒的这个作用。同样的是比较风热型的呢，你就要用比较寒凉的东西，或者扎针的时候也是用寒凉的方式等等去来治疗它。例如古时候的这个处方里头啊，包括了这个温病里头用银翘散啦，或者是桑菊饮啦等等，这些都是寒凉的。而且呢，这些寒凉的东西呢，你假如用食物来代替的话，那么就用一点比较寒的，例如说甘蔗汁啦、荸荠啦，或者是五汁饮，或者是像桌上摆的像是这个猕猴桃啊，还有这个火龙果呀、梨呀都很好。梨其实可以做成梨汁，或者是把这个梨呢切片，
放在这个冷水里面泡，那叫做沃梨浆。这个火龙果也是比较寒凉一点的，它都是能够寒凉我们的这个嗓子啊，还有身体啊。身体太热了，你就用这个寒凉的把它给拉下来就行。所以您刚刚说那个梨子切片泡在水里，是喝那个汁啊？喝那个汁就叫做沃梨浆。沃梨浆就是，假如说你口渴的非常厉害，尤其是风热型的感冒，有的时候口渴的非常厉害，都可以用它。哦，这还是第一次听哎，一般以为都榨汁喝。榨汁喝也行啊。这个像这个猕猴桃呢，它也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水果，它也是比较凉。可是呢，有的人却吃了它会觉得过敏，所以就是说，你适合的人，你吃你应该吃的那一样东西就行。像这个火龙果也是一样，有的人吃了以后就会泻肚子，对。但有的人他便秘的话，他吃了火龙果就非常舒服。所以每个人应该要自己知道自己的身体体质受得了哪些东西。这非常重要，就是我们在饮食的时候呢，就是千万不要说，哎，这个好就大家就一窝蜂去吃这个，因为每个人体质不一样，所以还是要适合自己。对，有的时候就是别人的良药，也许是你的毒药。是，所以我们就是要注意自己是风寒还是风热型的感冒。对，是的。对，你知道这个什么叫热，什么叫寒？热的话呢，可能流的是比较浓的鼻涕啦，咳嗽的时候会有比较黄色的痰啦之类的，这个就是热。还有就是会发烧啊之类的，那就是热。所以你这样子就可以分辨得很清楚了，风寒跟风热。哎，那风寒型也会发烧吧？风寒型的有可能会发烧，但是风寒型的一般来说喉咙这个地方就比较好一点，没那么痛啊、热啊之类的现象。经常听到就说，哎，春天很容易有那个高血压的一个状况，是怎么回事？是因为气候呢，还是因为他的个人的身体状况呢？其实高血压啊，在古时候是没这个病的。是古时候的人呢，他就讲这个是风造成的很多的问题。其实这个高血压呢，现在的人都说高血压跟风有关。所以就讲高血压是风，那么春季就是风的季节嘛。然后我们在用药方面也是一样，就把风木当做比较重要的方式来治疗。结果呢，高血压也能够被治好，就这个意思。因为这个时间的气候变化很多啊。例如说，我们这个血压为什么会高呢？是这个周边的血管要是收缩了的话，血压量起来就是高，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就是有的人呢，在春季的时候，情绪上面要是说不能够像春季养生那样子，所谓的恬淡虚无的这种精神状态的话，那情志上面容易失调，那么也可能造成我们现在讲的是高血压，就这个意思。那如果您刚刚说，因为就是血管的那个压力收缩，周边血管收缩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季节在转换，比如说夏天应该也是血压特高的吧？夏天的话，它周边血管已经放松了，所以血压就会放下来。可是夏天的时候得高血压的人也很多，冬天也是一样，很多其实都一样。所以季节交替都是很多的。对。所以血压高这个东西呢，在我的看法啊，血压高本来它也不是病，它是由于很多的原因可以造成血压高。那当然春季的时候呢，就是因为风寒的关系而造成血压高比较多，或者说因为春季因为肝与怒有关嘛，所以怒气多的时候也血压会高。那么在这个时间，就是说尽量的予而勿夺了，赏而勿罚了。这样子的话，你心情放轻松、放好了的话，那么这个人也就不容易得血压高了。可是血压高它又不是什么病，为什么它有很多的状况可以使你的血压变高？例如说疼痛会让人血压高，生气会让人血压高，还有就是冷了会让人血压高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你应该把这几个部分呢就给降下来，所以疼痛你应该止痛，而不是一直去降血压，是这个意思。那么当然了，这个血压高，假如说有机会的话来谈血压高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。我的看法啊，就是有病了血压才高，例如说肾脏病会造成血压高，或者是其他的病造成血压高。可是我们现在肾脏病它也用降血压的药来治疗，那么这个甲状腺高张了也用这种降血压的药来治疗。其实你把肾脏病治好了，血压自然就降下来；你把这个甲状腺治好了，这个血压也自然降下来；你疼痛治好了，这血压也降下来，等等等等。假如这个病拿掉了，血压自然就不高了。是这样。那会不会有一个迷思，就是当这个病还没治好的时候，他血压还是高，所以他就必须一边降一边治？这个是我们现代人的观念啊。那么其实血压呢是根据每个人不同的状况而血压有高有低。
就是有的人呢，他的血压本来就应该是150、140的，那你硬要把那个降到120的话呢，这个可能会造成一个很大的危险。我曾经就治过这样子的病人，他血压呢是在200左右的时候呢，他非常的舒服，但是他并不知道他血压达到200。可是，一到医院里头去看别的病的时候呢，因为去那里治病的时候，第一件事情就量个血压嘛，这一量血压，他说：“哎，小姐啊，你这个血压很高哦，这个已经达到200，你一定要降哦。”医生讲降，那就降嘛，医生就给他开了药，马上就降。结果降到了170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哎，医生啊，我很不舒服啊。”一量，哎，血压降了，降到170了，但是我很不舒服啊，还得要降。好，再降，降到150的时候，这个病人他竟然说：“我是完全受不了了。”所以他最后他跟我讲叙述，他说：“我是逃出医院的。”那为什么他会不舒服？因为你血压本身的作用是干嘛呢？是供应脑、供应肝、供应肾等等这个血液供应到那些器官去的。假如你这个地方的血供应的不够的时候，自然就要升高嘛，不升高还不行。所以就这样子的话呢，你应该是治那个供应的足够。所以现在这个西药呢，它的治降血压药有6种，其中有一种就是血管扩张剂，就是让血管扩张了，血液可以流到那边去，结果呢就降了血压了。或者说抗凝血剂，就是使得血管里头能够畅通无阻了，那么这样子的话血压可以降低。假如你用的方法是这样子，而不是直接降血压的话，那么这个人不会那样不舒服。哦，所以他还是有不同的症状出现。对，是的，因为他有这些个病情，你应该治这些病情，而不是治血压高。只是我们现在呢，常常都是用治血压高的方式来治，就是硬降。硬降其中有一个很简单的办法，就是用利尿剂，或者用阿法拮抗剂或者贝塔拮抗剂等等这些东西来治疗血压高的话，那么这个就让这个血压看到降低了，但人呢却会非常不舒服，因为血液还没有供应到那些应该去的器官。反而它其他器官没有含氧量不够，然后对，或者含氧量、含养分不够这样子。所以这也蛮有意思的，有6种抗血压药，对，然后所以因为要根据不同人给不同的药，对，所以你没办法找出这个人他究竟为什么血压高的原因之前呢，你就只能够试验用这个降一降，用那个降一降。每一次试验的时候，假如说试验一次对了，那就 OK 了。可是有的时候不是，你试验不到的话那就不行。所以在中医呢，他会问清你的所有的病情，然后决定用什么抗风的药了，或者抗寒的药了，或抗热的药了等等，结果这个病情就能够治好。对于高血压的患者呢，他们很头痛，就是血压太高，有时候出去会晕啊，或怎么样。在中医上有没有哪些穴位是可以让他快速的降血压呢？其实很简单哈，像是涌泉穴就是很不错的穴道啊。除了这以外，我的经验很简单哈，就是说你只要把这个脖子这个地方的血液哈，让它循环好了的话，血液能够很快供应脑的话呢，那么这个血压自然就会降。有一个穴道叫做尺泽穴，就是很不错的穴道。尺泽穴呢，就是把手心向着天花板，在手肘弯弯的横纹啊，大拇指这条线上，这个地方轻轻这样压，有点点酸酸痛痛的时候，你摇一摇脖子，那这个地方血液循环就过去了。自然就好了，哎，酸酸的地方就好，就压到了，然后动一动。你压左边管左边，压右边管右边，你马上把这个脖子就放轻松了。脖子一放轻松，那个血液到了头脑，自然血压就降。很多人会有花粉的过敏的症状，那么有些人刚好现在大家也要戴口罩嘛，所以可能是不是戴口罩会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？我想应该有这个统计啊，就是说最近这一段时间，因为大部分的人都戴了口罩，应该这个就是所谓的花粉热或者说过敏啊，就减少了很多。我相信是如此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花粉这些东西是对某些人来说，他不管是经过哪里进入啊，例如说经过鼻子跟口腔进入的是最多，那也有一部分从眼睛进入啊，从皮肤也偶尔的会有这样子的侵入。花粉是外来的一个蛋白质，对我们的人来说呢，人身体会对这种外来的，不管是蛋白质或什么其他东西，它会抗拒。抗拒就是敏感。这个敏感过度了叫做过敏，是这个意思。那如果是过敏的话，因为它毕竟是外来的嘛，有没有哪些穴位按按它可能就可以减缓？穴位的话，例如说哈，
我们的这个曲池穴就是一个很好的穴道，还有血海穴也是很好的穴道，三阴交穴也是很好的。这几个穴道呢，常常按压的话呢，人就不容易过敏，甚至于有过敏了的时候呢，你就把这几个穴道常常压按一下。还有就是过敏的人呢，假如说是从口鼻而入的这种，就会有那种气喘啦或咳嗽啊之类，尤其是花粉过敏之类的，最容易见到这件事情。那么你还可以压一压这个叫做太渊穴呀，还有呢就是这个尺泽穴。假如说在急性的时候用尺泽穴，比较慢性的，也就是普通时候的用太渊穴，那么这都能够帮助到这种过敏的现象。但是就是春天不是跟肝有关吗？怎么会引起肺炎的症状呢？是的，中医讲的叫邪气啊，邪气有虚邪、实邪、贼邪、为邪和正邪。那么春季碰到风，那就是真正的是风邪，那也是正邪。假如说呢，你这个时候春季要是遇到了寒的话呢，寒伤到了，那这个就叫实邪，或者说假如说热遇到了叫虚邪等等，就是有这种所谓的五邪。那所以呢，你不能够说只管一件事儿。哦 ，OK， 所以就是说，其实我们的五脏的运行是互相影响，虽然是以肝为主，但是因为你呼吸嘛，还是会伤到肺。肝心脾肺肾都会碰到。那么在这个尤其是遇到冷的时候，会气喘啦、咳嗽啊，这是很正常的。我自己发现到一个现象啊，就是说，当你冷的时候咳嗽，那是用咳嗽呢来帮助人的这个所有的肌肉运动，以至于发热，它其实是帮助你发热的。你假如说硬把它当咳嗽来治疗的话，很可能治不好咳嗽，而是你把身体变热了，它就自然好。所以你遇到咳嗽的时候，尤其春季或者冬季的时候遇到咳嗽，你就多穿件衣服，也许你这个咳嗽就过去了，何必要用药物呢？那么既然说到过敏呢，是过度的敏感，所以可见有些食物是不适宜吃的，有没有哪些要提醒的呢？就是油炸的食物。那么除了这以外呢，就是说寒凉的食物，例如柑橘类啦、西瓜类啦、冰啦等等这些东西，还是要注意一下。那因为过敏大部分都是比较寒一点，所以呢，你必须要吃温热一点。可是温热又不能像油炸那些啊，温热一点的呢，例如说是黑麻油啦，或者是菜里面加点姜啊，还有就是像龙眼之类的，这些都是比较温暖的。那么这样子，人身体一旦温暖，这过敏的现象呢就会减少一些了。